早呀，520必须带我老妈去吃顿好的，直接安排了3800多的精致泰餐，看看有没有你们爱吃的。实在太饿了，先来笼蒸饺垫吧一口。这汁儿更多了。才不会告诉你们，我已经偷吃好几笼了。这个蒸饺真的无敌了，里面汤汁跟喷泉一样。本来我今儿都没打算拍视频的，就是因为它，我立马就掏出手机开拍了。怎么做到了这么多汁儿？待会儿必须再加一笼，太好吃了。吃了半天都忘了告诉你们，这是3鲜馅的了，每个里面都有大虾仁，超级鲜，绝了。生腌小生蚝。哎呦，它这个生蚝居然不腥哎，就是芥末有点呛，超级鲜甜，感觉和潮汕的生腌差不多，但是又多了一丝丝的辣味和蒜香。再来盘的三文鱼，单点的品质就是不一样，感觉比自助餐的更甜更糯一些。妈妈给你来一点，这个盘子必须得赶紧吃了，要不然它太大了，桌子上都摆不下菜了。居然还有个大牛角，瞅瞅这牛头肉切的多厚实，我这一口够兰州拉面用1年了，特别糯叽叽。带皮的地方吃起来全都是胶质，口感像牛蹄筋似的，瘦肉也很烂糊。好吃好吃，妈你尝尝。这红烧肉放我面前实在香的不行了，必须赶紧把它解决掉。哇，好香，特别肥。它那个肥肉和皮一入口就直接化掉了。哇，一人一碗，这玩意儿不配米饭，简直就是暴殄天物呀！好甜啊！必须得扣饭。真的香懵了。果然，碳水和脂肪才是最配的。这大米饭拌上红烧肉汤，往嘴里一放，我真的啥也不想说了。香拽了。点了一个咖喱蟹、咖喱罗氏虾，还有一个咖喱小波龙。我这一口可就值好几百呢，这一盘只有2块，也没有舍得再多点一盘，和我妈一人半只吧。她最喜欢吃龙虾了。再来尝尝咖喱蟹，大蟹钳子。这大蟹钳子啃着也太爽了，有没有宝贝知道这是什么螃蟹呀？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钳子，每一次那个肉缝里面都吸满咖喱汁儿，巨好吃。剩的汤汁儿我都打包回家拌饭吃了。好健康的味道。慢慢尝尝，要不要尝尝？可好吃了。这不是搬砖了吗？现在练搬砖了。咱再来个养生的，我跟我妈一人一盅。哇，鲜的眉毛都要掉了。哇，好好吃，饼是脆的，里面还一层一层的。突然有种吃油条泡胡辣汤的感觉。这个我得慢慢喝，这一盅100多呢。真不喝？我妈不喝，那我来打死了吧。饭过3巡，是时候来点冰镇香料了。吃泰餐必须得喝泰奶，泰爷可不行哈。再来一碗，这个是什么？烧豆腐。哇，这好好吃啊，特别嫩，有股那个蟹黄豆腐的味儿。就是有点太烫了，给它穿层衣服就烫不着我了。Kiki 特别喜欢吃这种嫩嫩的豆腐，里面好像是加了南瓜炖的，吃起来特别鲜甜。本来想控制一下只吃1碗饭的，谁让我妈又剩了，那只好给她打死喽。它那剩饭里还带点咖喱味儿，拌上这豆腐更鲜了。哇，超级浓郁。这种拌饭真的抵抗不了一点儿。谢谢大蒸饺，哇，黄瓜馅儿的哎，这馅儿看着就好水灵。哇，今日最佳，
就有点烫，但真的好香，这面皮儿特别筋道。拿块我给你分几个，赶紧，太好吃了，多来点儿。那虾都凉了，你再吃。你要吃不了再还我啊。哇，太好吃了！这个里面虽然没有肉，但是我感觉比那个3鲜的还好吃，特别清爽。我感觉这个我吃100笼都吃不腻。它里面还有蔬菜的那个黄瓜的菜汁儿，巨香，就无敌。为什么要分2口吃呢？因为不舍得一口吃完。还一笼。下面那笼被我妈抢走了，给我换了条鱼回来。她本来都吃饱了，又看馋了，就是这个鱼太辣了，赶紧来点西瓜汁炖一炖。这也好好吃，粉丝是那种脆脆的，你要不要来点？我妈一直在埋头猛吃她的蒸饺，都不搭理我了。饱了，最后再来一口饭溜溜缝吧。饱了还能吃点面，溜溜缝嘛，这不是？谢幕了。点了个阳春面，这个面是不是看起来白不呲啦没啥味儿？它还真的没啥味儿，特别清淡，适合口味淡的宝贝，软软的。大泡猪肉饭，里面超多肉末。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，特别香。它是没有什么酱汁儿，所以稍微有点干。我把那个阳春面的酱汁倒在里面，就特别好吃。里面还有好多豆角，脆脆的。最后再来尝尝，这是我妈点的，不知道什么虾。妈，你爱吃这呀？不知道为啥我妈就喜欢吃这种生的东西啊。我还是吃不来，你看来还给你。又来个饭后小甜甜，特意给你点了。你不是喜欢这面包诱惑吗？哇，好漂亮啊！我吃2口给你啊。行。记得上小学的时候，我总和我妈去我们家附近的一个餐厅吃这个面包诱惑，特别好吃。拜拜喽。